近日，前 NBA 球星迈克尔·汤普森，也就是克莱·汤普森的父亲，在推特上特意称赞了勇士球员安德烈·伊戈达拉的强壮手臂。的确，伊戈达拉的手臂肌肉线条十分突出，威风凛凛。也正是这两条强壮有力的胳膊，让伊戈达拉在当年总决赛上库里被锁死的条件下挺身而出，为勇士撑起一片天，最终荣获了 FMVP。 没他的挺身而出，那年勇士难拿冠军。然而直到今天，仍有不少球迷对伊戈达拉 FMVP 的含金量存在质疑，毕竟不是勇士的当家球星。可是从当年76人的寇江到掘金时期强悍的锋卫得分手，伊戈达拉的实力从来没有被质疑。而回顾他至今在勇士的五大高光时刻，再为他的 FMVP 含金量下定义不迟。一、反绝杀雷霆，绝地逢生。早在2013年11月15日勇士与雷霆的对战中，库里与威少两大新星控卫的得分对标十分精彩，而勇士在第四节靠着巴恩斯的超常发挥一度领先14分，杜威二少及时站出来止血，紧咬着比分，直到最后一刻勇士仍领先两分，而威少却一记干拔三分反超了比分，留给勇士仅仅 2.3 秒。谁都以为比赛凉了，可伊戈达拉不这么想。在暂停后，伊戈达拉接到传球，转身一个后仰投篮，球稳稳命中反绝杀雷霆，一分优势险胜，二帅球队末节逆转，并三分绝杀老鹰。就在一个多月后，勇士客场挑战亚特兰大老鹰，坐镇主场的老鹰中将打出了出色的进攻状态，全队六人得分上双，直到第四节老鹰一度领先13分。而一次暂停回来后，勇士终将开始反扑，库里的外线三分终于延续火力，而伊戈达拉补扣加助攻带勇士打出了12-2的进攻高潮。到了最后时刻，勇士落后两分，在老鹰最后一攻不中后，伊戈达拉抢下关键篮板，随后到前场发球，发球给库里后，多人前去包夹了手感正旺的库里。这时伊戈达拉溜到了三分线前，接到库里传球，张手一记三分绝杀老鹰。三、强大心脏两拔全中将比赛拖入加时，不少球迷都还记得曾经库里超远绝杀雷霆的那场比赛，库里成为那场比赛绝对的功臣。而伊戈达拉的大心脏不得不提，在比赛第四节时最后时刻，雷霆手握两分优势并得到了球权，苦于没有暂停的雷霆，杜兰特持球遭到包夹，随后被勇士抢断。就在最后一秒钟时，伊戈达拉得到了出手机会，然而中场哨声响起，且球没有投进，但是伊戈达拉这一投却得到了两分犯规。这两次罚球一颗不进就意味着勇士输掉了比赛，而伊戈达拉镇定自若的稳稳命中这两球，将比赛拖入加时，为库里那一神奇三分创造了可能。四、保护库里赛后安慰库里。众所周知，伊戈达拉是勇士队内库里最信任的哥哥，在当年勇士对战掘金时，掘金队的伊戈达拉曾十分正义地保护了库里。到勇士队后，伊戈达拉在更衣室的地位十分高，在今年总决赛 G3 时，库里的低迷手感一度让比赛变得十分艰难，库里全场16投3中的表现实在是糟糕透了。若不是杜兰特在这一场砍下43分，这场比赛或许早已被骑士拿下。赛后更衣室通道里，库里像个孩子一样十分沮丧，而伊戈达拉走过来搂住了他，并十分亲切地安慰了库里。对于勇士全队来说，伊戈达拉就是队内气氛的一剂强心针。五、勇士战术关键一环，没有他的西决险败火箭。今年的西决，火箭的防守彻底打破了勇士常用的战术打法，没有了空切，没有了空位三分，完全让勇士成为杜兰特单打的球队，而火箭也一度拿下赛点。然而在最关键的时刻，保罗缺阵了抢七大战，最终勇士获胜。赛后有人问到科尔，没有保罗是不是勇士获胜的最大因素，
而科尔却直接表示，如果伊戈达拉在这轮系列赛不缺席，我们将在五场之内拿下火箭，足以见得伊戈达拉在勇士战术体系的关键作用。他不是得分最高效的，也不是防守最强硬的，但他对于勇士的轮换就是有着无可替代的重要作用。或许我们这些业余的球迷难以真正体会到伊戈达拉对于勇士球队战术体系有多么关键的作用，但我们能真切感受到他为勇士球队文化做出的贡献。我认为勇士队史上有一位这样的 FMVP 应当感到荣幸。叶、yeah, 毅、yeah.